那您比我妈大几个月？对，她肯定大，我是最大的猴，最小的羊。您慢点，您慢点。让我去给一帮大学生当教练，我就很兴奋，我当时就答应了。这五分钟怎么过的？我到现在不知道了。就是真正让我一片空白的，就是这场比赛。我们的队员也一看他们，我便站在那个边线上就喊呐、啊，喊什么我听不见了，我就看那球啊，就在我们这门前啊飞呀、啊，做一个大手术，做了一个起码有十几针二进，然后这边还得挂一斗。我们最后一场球对深圳大学，上面是零比零，我这儿就出现问题了，完了就。抱着哭了，他说：“这样你不能玩命了。”鲁豫有约，金志扬，精彩马上开始。金志扬从16岁被选进北京少年队开始，就与足球结下了不解之缘。29岁时，他所在的北京队获得了全国联赛冠军。此后，金志扬就留队从普通教练做起。1995年，51岁的他正式接任了北京国安队的主教练。在国安的金志扬一直奉行永远争第一的理念，并在1996年和1997年成功取得足协杯冠军。球进去了，安德雷斯在左侧先一脚攻门，守门员挡出来，接着由小将南方在门前冷静的一脚把球打进了球门。这球结束，这样蝉联的战绩在当时的中国足球历史上是从来没有出现过的。1998年，金志扬开始执教天津泰达，他带领球队取得了前无古人的好成绩，随后却也深陷低谷。球队在职业联赛中9场连败，这让金志扬遭遇了有史以来最大的争议，最后他提出了下课。重新振作的金志扬在2001年辅佐神奇教练米卢，使中国国家足球队首次进入世界杯的决赛阶段。主裁判吹响了全场比赛最后结束的笛声，结果中国队是在主场1-0战胜了阿曼队。世界杯结束后，米卢离开了国家队，金志扬也一直在家赋闲，直到2003年，北京理工大学向金志扬发出邀请，请他带领校足球队出征韩国大邱世界大学生运动会。来到校园的舞台上，将近60岁的他依然把永不言败的精神贯彻到底。毕竟足球运动吗，号称男人的运动，世界第一运动，那肯定是在球场上。而且经常球迷说的一句话就是，胜也爱你，败也爱你，不拼不搏不爱你。去年的亚洲杯在晋江，第一场开幕式是我们北理工大学，就代表中国大学生，然后跟印度的一所高校然后去拼。然后那会儿他在更衣室就给我们做动员，就感觉金指看起来就是很有劲儿，说话呀什么做事啊都特别铿锵有力的，就给人一种就是特别有信心的那种感觉。我个人认为金志老师一个非常有威望，对我们有很大的帮助的一名教练。金志的名声我想在中国已经非常有名了，我们没有入学的时候我们也听过金志，每当重要赛事金志过来的时候，我们都会感到非常的特别有激情，特别想通过金指的一番训话也好，我们就特别有信心能够拿下这场比赛，会激发我们，激励我们。对，我在理工大学是什么，是因为我打完世界杯和米卢，送走米卢以后，足协留我就当选帅组，工作了半年多，然后有几个队请我呢，我当时就是比较辛苦，我就说想休息一段。那这时候呢，世界大学生运动会在韩国大邱举行，那时候的大运会呢基本都是国家体委，就体育总局组队，基本以国家队啊这些人参加比赛。但是后来呢就逐步的向由教育部组队，大体协组队参加大学生运动会。但是那一届呢就2项，一个是排球足球，由大学生真正大学生组队，就北理工他是去年冠军，就以北理工为组队。但是他们就到足协呢，就说我们缺个教练，他们就说，哎呦，正好金指导在家赋闲呢，你们去找金指导，我刚从选帅组在家休息呢。哎，他们找我，我觉得那这个挺好，因为我很倾向于学校，我很倾向于当老师，真的，我那时候就觉得教练应该是教师，
我虽然是教练，在国安也好，在天津也好，包括在北京队也好，我都提出来，你们得好好学习。如果你们文化水平高，对你们踢足球是有非常大的好处的。所以我觉得让我去给一帮大学生当教练，我就很兴奋，我当时就答应了。结果正好呢，那年2003年嘛，非典，北京的大学都停课了。哎，我们正好把那学生集中起来，我们上午我给他们讲课，下午进行训练。结果我们练了一个月以后啊，我感觉他们进步非常快，他们学习能力，他们理解能力，他们阅读能力，最后他们执行能力，相对的和我在职业队代课的时候，我觉得要省心多了。所以到了韩国以后，第一场加拿大我们0-1负，队员太紧张了，有6个人次出局。你是我们觉得他不可能，我们体力和什么状态不可能，说累不是，就是紧张。那时候就是4个队前2名出线，我们输2场基本上就被淘汰了。那时候呢，大运会的办公室就说男足被淘汰。其实我们一算，在净胜球上，如果我们赢2个或是2个以上，我们胜一场，3个队都胜一场，我们将以净胜球的优势取得第2名。有人说，金指导，你这辈子执教，你最激动、最令人难忘的比赛是什么？有人说啥？金指导，你赢上海9-1，啊，你足协杯冠军、世界杯出线，我说这都不是。赢乌拉圭这一场。哎，赢乌拉圭这场球，乌拉圭大学生是我一生中最难以忘却的。是您所有的，您当年做运动员，后来执教。对，有人说你世界杯出线你还不高兴？我说，不是不高兴，而是非常高兴，但是水到渠成。就是我们打最后一场球，所有的队员都拥进去，跟米卢在里边又是出去，我和陈尚斌我们俩就坐那儿。后来那个记者说，金指导你们怎么？我说我激动，内心里激动，我说这是水到渠成啊，我们今天赢不了，下一场我们还有3场比赛，只要我们拿1分我们就出线了，我这场不出线，我下一场也得出线。我说，所以我说我的激动是在前一场，而这场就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乌拉圭是，你也知道，南美3强，巴西、阿根廷、乌拉圭，他根本就没看上我们。但是我就是我给队员做动员的时候，我讲了几个成语，什么叫孤独一掷，什么叫破釜沉舟，我们只有一条路，向前杀出一条血路，我们才有可能出现。我们背后就是一条河，把所有的船都砸了，你们没有回头路。我说对方肯定看不起我们。我说正是我们利用的时候。我说你们一定要表现出非常大度，表面上非常和和气气踢这场球，但是内心里边一定要全力以赴的拼脚下，拼脚下。我觉得我给他们讲了以后，队员理解的特别好。这场球比赛非常友好，犯规极少。但是队员是在内心里使劲儿。我说希望我们上半时能够一球领先，但是有时候就是人算不如天算，嘿，就在上半时没有几分钟，我们打你一个。我中场跟他说：“我说对方开始乱了，肯定前锋想进一个，后卫说别没事儿，输一个我们一手不就过去了吗？肯定他们之间就产生内在分歧。”我说你们千万不要着急，还是这么打，不要急，不要给他一种我们非赢你不可的那种表现。你说最后5到5分钟时候我们又打进球，这时候场上整个就乱了，我们也乱了，我也乱了，他们所有的乌拉圭大学生的所有的替补队员和教练就站在边线上了，不坐在那儿了，全站边线。你知道他守门员站哪儿了？他站在中圈了，就是他的实力就可以压得我们连守门员都过中线了。这5分钟怎么过的我到现在不知道了。就是真正让我一片空白的就是这场比赛，我们的队员也一看他们，我们也站在那个边线上就喊呐，喊什么我听不见了，我就看那球啊，就在我们的门前啊飞呀、啊、
我就记得有一球已经要进了，让我们的守门员拖出来，他就那几分钟罚了五六个角球，我们的球就根本过不了中场，结果我都不知道，我那个旁边的老师说金指导咱们赢了，哎呦，我一看我所有的队员全冲进去了，你看他们的队员全躺在地下了，2-0，拿下这场比赛。所以说唯一让我脑一片空白的比赛就是他。哎，我们结果以小组第二名我们出现了，我们在进入前四名的时候我们碰见日本，我们打成1-1，发点球我们败给日本，日本那年就开始大学生的联赛，连着好几届都是日本大学生获得世界大学生运动会冠军，如果那个点球我们赢了，我们将进入前四名，也许我们就参加决赛。所以我怎么到理工大学的，我们打这种成绩他们谁都满意，学校说金指导你干脆就到我们学校来吧，我那时候已经59岁了，你知道吗，快60岁了。后来我也想，我很喜欢这帮学生，我觉得他们的足球跟职业足球啊有很大的不同，第一特别纯洁，没有乱七八糟的这种，而且他们的知识他们的文化对他们的踢足球有很大的促进作用，就我所讲的东西他们能够举一反三，他们执行得非常好，他能够理解，完全理解，不用我再解释。哦，我以前误以为这种完全执行教练的旨意是因为我身体能力具备，其实很多时候是因为我的智商，我的思维，我的思考能力。对，所以有时候就是能跟明白人吵架，也不跟糊涂人讲话，所以我就接受了理工大学他们特殊人才的引进，把我引进去作为他们老师，这个是很难的。大学里边，你像59岁的，那凭什么让你当老师？那您的资历足矣啊！不，那不行，那你那年龄到了，你60岁都退休了，我就差1岁，那过了几年嘛，后来他们就，北京市教委，就是最后，学校一致，职称委员会评定，举手通过，金指导，我就当了理工大学的教授。我们最后一场球对深圳大学，上面是0-0，我这儿就出现问题了，我爱人就抱着哭了，他说这样你不能玩命了，有人说金指导你不怕死，我谁不怕死，没有人不怕死，我说我也可能就是老天都让我多活几年了，只要我一到体育场所有队员必须排队，不是我，所有的教练来了以后，其他教练以后，你们必须的集体鞠躬。鲁豫有约，金志扬，精彩稍后继续。在一周内，我们打了第七场比赛，但是我们获得了全胜，说明什么呀？说明我们有一定的潜力。只要你们坚持按照教练组的安排，我相信今天我们一定能够完成学校交给我们的任务，好不好？好，好的。金志扬在北理工一待就是10年，在这10年中，他带领足球队获得了2003年韩国大邱世界大学生运动会第7名，以及中国大学生足球联赛的3连冠，之后还带领这支学生军闯进了职业联赛。金志扬似乎找到了他最想要的教练状态，但是在这些成绩中也有着令人意想不到的意外。在韩国大邱世界大运会结束不久，金志扬就患上了结肠癌。03年呢，我在成都参加全国大学联赛，他们要拿冠军，我呢给他们去开办学习班，突然呢出现腹部疼痛，最后呢实在不行了，教育部门也跟四川卫生厅打招呼，说我这是我们专家在这讲课，我就住在华西医院，最后做一个大手术，就是结肠癌，当时急性发作，做了一个起码有10几针2斤，然后这边还得挂一斗，但是我没太当回事儿。你现在一点问题都没有？对，没有问题。有人说金指导你不怕死，我谁不怕死，没有人不怕死，我说我也可能就是老天都让我多活几年吧，就这样，我没有太放事儿。我们04年我在这儿挂一个
兜，因为做完化疗以后得过一年才让他复位，现在就是全复位了。嗯，那在这儿的时候，我们2004年在武汉比赛，那时候在家养病嘛，学校的意思，金指导，咱得拿冠军，你能去不能？三连冠，2002、2003、2004，我说我去。我老伴儿说你别去了，你这样怎么去？我说你就跟着我吧。老伴儿跟着我到了武汉，武汉太热呀。我们最后一场球对深圳大学，上面是0-0，我这儿就出现问题了，就是我控制不住啊，他就流出来了，流得满那塑料袋，我赶紧招呼我爱人，我们俩就上厕所，还有那个大夫跟着我换呢，得换新兜，要不都漏了。我爱人就抱着我哭了，他说这样你不能玩命了。他因为什么？他那个天热啊，他那整个的贴在这儿都起痱了。嗯，我说那不管他，赶紧，我说你别说了，赶紧给我换就完了。他说你这样你不能这么玩命啊。我那时候也顾不得了，我说还有半场球，就下面是3-0，我也高兴，学校也高兴，就觉得我去了理工大学，我们最后的理工十年嘛，我觉得很有意义。而且我们在拿了几次冠军，又参加了几次世界大生运动会，我就觉得应该有一个高的目标。所以在2006年，我向学校提出来，能不能再进一步，我们参加最低一级的职业联赛，叫乙级联赛。后来学校同意，因为我们打了几次冠军，就每年基本上只要我们参加，基本就拿大学联赛的冠军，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了。而且我呢，我觉得理工大学对我有恩，把我从国安那儿调到理工大学，变成正式的编制。后来我就想，应该为理工大学，我得感谢报恩。2006年，我们又招了一些新的学生，我就提出来了，我就找足协，找足协当时领导，觉得你作为一个业余队参加职业联赛，这还是真是第一个。他们说中国足球已经这样了，金指导，要不你就带队，我们同意，你闯一闯。结果没想到，我在乙级联赛中，我获得冠军，我就升为中甲。当时他们的伙食费你知道多少钱吗？他们学校伙食都自费，给他们每个人10块钱，让他们去吃学院食堂。就你比如说你自己掏5块，那一天15块，都很难理解。为什么？我这就是教育。我跟他们说，你们不是职业球员，但是你们可以向他们挑战。他们足协领导说，金老，你这秀才遇见兵，不赢说不清，你得赢球，我去宣传。说你们这个理工大学是一帮业余孩子们去大败所有的乙级联赛的职业队，啊，那个是真的是让我难以忘却的。这帮孩子我觉得太可爱了。您这个小本是记得各种简报，这里边就是什么都有。你比如说前几年我们那个校长他在北京理工大学开学典礼上，他的一个发言，他说北京理工大学足球队是享誉足球界的一支学生军，3年前他以全国足球乙级联赛冠军的身份，作为唯一的一支业余队闯入了全国足球甲级职业队联赛，是什么样的力量鼓舞和支撑着这支队伍？显然不是名和利，而是一种勇于接受挑战的精神，是一种认真做事的精神，是一种新时代的大学生的拼搏精神。这是我们校长胡海岩院士在2009年新生学习典礼会上讲话。他们绝不是说光踢球不上课，他们绝不这样。每次上课我们有一规定，你一门挂科了，停止训练，你去先补，补完了恢复你训练。我跟他说，我们不是职业俱乐部，我们参加职业联赛，你接受我的管理，遵守我的纪律，你就进来。你达不到我的要求，就请你出去，不是开除，就是你是学生，你回去上学。也很公平。对，所以我们一到有时候下午就5-6个人，训练。为什么？考试。你比如我们冬训了，那就是必须在冬训基地那儿学习，
晚自习都要有的。所以我在大学里面，我制定了许多的政策，不许抽烟喝酒，一次警告，二次不是开除，请你作为学生你离开我们这个社团，你回去上学就完了，也没什么惩罚。再有，我带他们去日本，给我一个心灵上的震撼。我一般起得比较早，我吃完早饭我出来，我们队员就都在那坐着等着吃饭，这是突然一人站起来90度的鞠躬，咵就给我鞠躬，金老师早上好，翻译，他日本人。当时给我一个，我说这些都是中国的东西，我们反而把丢了。我当众就宣布，看见没有，今后第一面见老师就必须90度鞠躬。从那以后没有一个人不这么做的，只要我一到体育场，所有队员必须排队，不是我，所有的教练来了以后，你们必须的集体鞠躬，见老师都是这样。所以我们见到食堂进门对那服务员谁都不敢有任何的不礼貌。我说也许你们的妈妈，也许你们爸爸就是服务员，你们应该尊重，我应该，那就一样，见着他们也要客客气气的，不许生气，哎，你给我拿的，凭什么给你拿，拿完了要谢谢。但是这些东西，好的东西啊，培养是很难的，但是丢失起来很快，很快。但是他们现在我去，他们还得，但是我也很少去了，好多都不认识了，他们都是新生啊。有时候还见着，哎，金指导的。特别好奇那一届学生，就是一起您打败乌拉圭那一届学生，现在都在做什么的？有没有还从事跟体育、足球有关的工作？他们有几个留校的，留校的有的当辅导员，有的现在当宇航学院的，副书记，还有一个在学院的一个办公室当主任。有两个当辅导员呢，现在已经作为科技干部了。就是由于第一他们有这种经历，第二他们也有大本或者研究生的学历，所以他们在找工作上我觉得确实没有太大的阻碍。抓旋足球，中国足球不见得上得去，但是不抓旋足球一定上不来，中国足球肯定上不去。踢不踢球，学校靠谁啊？听校长的，校长让踢， 对吧？这个学校没有足球场，他也能踢起来。啊，疯疯癫癫搞文艺，调皮捣蛋搞体育，调皮捣蛋搞体育，就把这个是对体育的一种贬低。足球是简单的运动，难在踢简单的足球。谢谢你们，中国足球的未来是由你们去决定的。最基层的教练，他们。没有名，没有利。我除了进专业队或者进业余体校的时候，那些教练是我的启蒙教练。但是真正的启蒙教练，是北京的街道。滑土驴战役的英国的主帅，他在取胜于拿破仑以后，他说一句话：滑土驴战役的胜利，取决于伊顿公学的操场。鲁豫有约，金志扬，精彩下期继续。